Hello， 今天呢是出发墨脱，早早的起来，磨叽还是10点了。显示的是116公里，3个半小时，但我估计6个小时看能不能到，因为在这个营地呢，很多人告诉我墨脱这边的路特别烂，不好走，各种各样的。不管了，反正勇敢扭扭，不怕困难。出发就完事，走吧。59国道走一会呢，便是这样的土路，没有分道线，路呢泡汤坑有点多，一段一段的。不过走过饼叉过后，感觉这个路也还好，没有很难。在快要进入隧道前呢，在这边有一片冰川风光区，景色还是挺美的。前面呢就要穿隧道了。进入小龙凹隧道，时长3.3公里。从隧道口出来，下山过后呢，就有一个检查站，这边是售票口，210一张的门票，然后也需要检查边防证。好吧，现在买好门票，准备开始正式进入墨脱。这边呢有几个连续的非常陡的急弯大坡，还好现在慢慢的已经适应了，这一段时间下来不太惧怕了。我晕，这一段路下来居然成这样了，这是被什么冲毁了还是怎么会翘起来的？现在只能走下面这条路。其实这边路还是很好的，全是石油马路，景色非常棒，天好蓝啊！小瀑布，看一下这个桥墩，这是什么引起的呢？不管了，走吧。这里面呢全是原始森林，但过隧道过后就开始逐渐热起来了，感觉进入了夏天，终于开始过夏天了。在那之前，我感觉我都还在过秋天或者冬天，真的好热呀。这边的风景真好，就一直埋头开车，想想我这一生啊，怀念，回忆，向往。莲花圣地，秘境墨脱。现在才算正式进入吗？达国大桥，在这边呢是有一个检查站，需要检查通行证的。完了过后过大桥。在墨脱呢是双进单出，终于明白为什么要双进单出了，因为它这边的路很多都特别窄，只够一个车过。如果说遇到错车的话，要到很远就很麻烦了。这个坡可真陡，今天一路上都是下山，我的刹车又踩的这个声响实在是太大了。我现在挂的低速档2档，看它这个声响。这个是什么？12%，长度125，大拐弯。这边的天气已经快把人烤糊了，简直就是大夏天。这边是过的，我穿的热死了。那像这边这种比较窄的道，就只能一个一个的通过了。终于到达墨脱县城。之前导航显示是3个多小时，硬是用了6个半小时到达地方。在县城里面呢，也没有多久停留，开到了山顶。从这
俯视整个县。现在呢是找了一个地方，八日村这边呢是有一个废弃的房子，看起来是废弃的。从这边看过去呢是可以看到整个墨脱县城，晚上就在这边驻扎了。看一下。那这边呢是有一个小走廊，从这边望下去能看到整个墨脱县。